大家好，又到了吃玉米的季节，这个时候的玉米又鲜又嫩，价格非常便宜，5块钱就可以买5根。每年到这个时候，我都会保存一些玉米，即使放上1年，口感和新鲜的一样香甜好吃。玉米虽然好吃，但不容易保存，有的人买回来直接放冰箱里面冷冻，或者是焯水之后放冰箱，其实那样都失去了玉米的原味，口感也不好，营养和水分也会直接流失掉，做法都是不对的。今天把我用了30年保存玉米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绝对的靠谱。先把玉米外面的2层叶子给它扒掉，不要留里面的2到3层，不要把玉米扒光了。然后用剪刀把玉米须和根部剪掉，不要，玉米须里面很容易脏污纳垢，还有一些虫卵，所以一定要给它处理干净。下面准备一个大盆，往里面放入1勺小苏打，1勺白色的食盐，再倒入不要钱的井水，用手把食盐搅拌融化，然后把处理好的玉米一个一个的放入清水中浸泡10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里面的虫卵以及杂质。泡好之后，把它放在流动的清水下面冲洗2遍，洗净之后直接放入蒸锅里，盖上盖子，水开计时，大火蒸12分钟。蒸好之后打开盖子，哇，闻着好香啊！再把玉米夹出来装入盘中，让它自然晾凉，千万不要过晾水，不然很容易滋生细菌。用这个蒸制的方法，蒸出来的玉米能够大大的保留玉米的营养不会流失，而且吃起来的口感非常的鲜嫩。玉米晾凉之后，我们准备1张保鲜膜，把玉米给它包裹起来，尽量卷得紧实一点，不要进入空气。保鲜膜密封性很强，用来给食物保鲜非常不错。全部都用这个方法给它包裹起来，再放入食品级保鲜袋里面，这样可以隔绝冰箱里面的潮气，防止细菌进入。没有保鲜袋就用塑料袋，只要将它密封起来不漏气就可以了，上面还可以写上日期，然后直接放冰箱里面冷冻，即使保存1年，吃起来的口感也和新鲜的一样好吃，随吃随取，非常方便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我会每天给大家分享1道美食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